我的钱放在这儿，还不如存在银行的利息多。我干嘛非得在这儿给你们堵窟窿啊？你到底说了实话了你？太爷，哎呀，你别急上火呀！你是他亲嫂子，会有法子的。我是他妯娌，这按说呀，你比我更近，我的股份比你还大呢，我都不急，你还急个啥呀？你们妯娌的事儿我不管，我家的古金呐，非撤走不可。哎，行了，我跟你们说也没有用，我到公司啊找菊香药去。哎，他镜子不用了，嫂子来了啊。我哥呢？你哥在家正忙着呢，让我先过来了。啊，坐吧。哎，算了，你看我的股份今天能不能？嫂子，刚才你说的话我都听到了，